哎呀，保姆这活不好干呐，猫日子越来越难过了。一会儿睡醒了还得给它踩被、换尿不湿，我先眯。是谁塞满了我的书包？是谁钻进了我的大脑？让我用默许话来思考，分数是指标，分月。算命的说我今天得有一劫，要勇敢面对。来了，既然逃避不了，那就接受现实吧。哎，这大师说的没。